关了就订单，今晚未来再拿出来。这是今年春天蜂农的首场战役。牧蜂人简德元就像个总指挥官，30多年的经验让他指挥若定。翻过来哦，踏入。卡袂着，你啊，迄箱隔壁旁，迄箱迄运流啊，让一旁卡过来就好啊。趁着暮色，蜜蜂全归巢之际，将近200个蜂箱，每箱藏有5万只蜜蜂大军。牧蜂人挥军南下，从新北市跋涉到嘉义竹崎，寻找春天里最茂盛的荔枝花丛。这是一场竞逐花蜜的战役，更是一场豪赌，攸关牧蜂人一整年的生计。这个行业就像赌博，你赌对了，今年就有蜜；你赌错了，有时候会赔到连那个成本都没有。双肩担起蜂箱，牧蜂人轻巧而熟练地将蜜蜂移到荔枝树下。想到天亮后蜜蜂能够带回大量新鲜的荔枝蜜，纵使肩头担子沉重，内心依旧泛起一阵甜。但没人料想到，此刻还蓄势待发的蜜蜂大军，将有500万只注定阵亡。嫩黄色的穗花开满枝头，工蜂倾巢而出，用口气汲取花蕊上的蜜，装进腹部的蜜囊里。想把蜜囊装满，工蜂得拜访上千朵花，将大约40毫克的花蜜带回蜂巢。回到蜂巢，内勤蜂将立刻接手酿蜜。3、4天之后，花蜜逐渐浓稠，形成蜂蜜。蜂农看准时机，准备收成。浓烟熏得蜜蜂降低嗅觉与攻击性，在烟雾的掩护下，蜂农迅速取出巢垫，抖落盘踞的蜂群，再以刷子清扫，最后利落地将充满蜂蜜的巢片装箱挑走。分工一气呵成，动作得快狠准，才能躲过蜂群的攻击，将巢片放进电动搅拌机。高速旋转下，离心力将蜂蜜从巢房中甩出，黄澄澄的新鲜蜂蜜香气四溢，经由塑胶管输送上车。没过多久，铁桶就发出即将满载的声响，仿佛吹响丰收的号角。太晚了。但一趟蜜采下来，牧蜂人掀开蜂箱，蜂蜜如细雨般落下，蜂农心里却暗自叫苦。采蜜前才培养茁壮的蜜蜂大军，怎么几场仗打下来，几乎溃不成军？蜂箱里的蜜蜂死的死，逃的逃。咱正常时啊，一株蜂吼，一培养得2万只至3万只，即摆要采蜜，培养到5万多只，采蜜后剩无2万只，为什么？蜜蜂的大量死亡，蜂农将矛头指向农民喷洒的农药，认为是农药毒死了蜜蜂。果园里随处可见大片的虫尸，甚至有蜜蜂中毒后勉强飞回果园，却怎样也爬不回自己的家。这一只就是很强壮的工蜂，它去采的花粉回来，但是它有采到有农药的那个喷洒的药。所以他就中毒了，他现在就回不了巢了。虽然蜂农在采集前已经再三确认荔枝园的主人尚未喷洒农药，但是正值春天，果园外百花盛开，谁能保证其他的花农、果农没有施用农药？伊蜂你飞7公里咧。阮即马甲蜂载落去采蜜的时阵，阮无法度要求讲，即马，阮蜂仔要来这采蜜，你即马加7公里，人拢袂使种药啊，办不到啦，不是我办不到，所有养蜂的都办不到啦。因为水果会受到雨损，所以有些农夫就开始喷洒农药。
一旦喷洒农药的话，蜜蜂就会受到农药的损伤，所以对我们来讲都是一种折损。可是你要叫果农不撒药不可能啊，因为这也是他的生计啊。眼见春雨还滴滴答答的下，蜂农只能尽快采收，然后将蜂箱搬往别处，另觅采蜜地点。蜂群的大量死亡就像瘟疫般扩散，死神一转身直闯东台湾，让上千只蜜蜂突然发了狂。就在大地春回的3月天，宜兰罗东市区却遭到蜜蜂军团突袭，上千只蜜蜂不断冲向民宅玻璃，然后坠地身亡。没有人知道这群蜜蜂到底从何而来，又为何而来。有1、2千只的蜜蜂哦，都会往建筑物来撞，玻璃呀、或者是瓷砖来撞，撞完了以后呢，是很快就掉到地上。那大概到3、4点的时候，这整条马路的地上大概都是蜜蜂的尸体。朱先生在罗东住了将近60年，从没见过上千只蜜蜂如飞蛾扑火般自杀式的冲撞民宅。朱先生赶紧发出 email 向科学家求救。他是台大昆虫系教授杨恩成，飞车赶往宜兰罗东市区的途中，带着满肚子疑问抵达事发地点。整排民宅前仍躺着不少蜜蜂的尸体。朱先生带着教授来到2楼阳台，眼见还有几只幸存蜜蜂倒在地上奄奄一息。看起来他们很奇怪哈，那这个死亡是大量的死亡，而且就在短时间大量的死亡，所以不是得病就是中毒。那我们现在不能确定到底是得病还是中毒，那有采取一些检体。难道这又是一起蜜蜂遭受毒害案？虽然相关结果有待进一步检验查证，但眼前农药对蜜蜂的威胁已经不容忽视。一旦农药污染蔓延到蜂巢内，将会造成什么后果？科学家又该如何证明农药就是导致蜂群崩解的关键？